大家好啊！说起丝绸之路，大家肯定都不陌生，对吧？历史上最有名的贸易路线之一嘛。但如果我告诉你，它的诞生其实源于一次彻头彻尾的失败，你没听错。今天咱们就来聊聊这个超级有意思的故事，看看一个意外是怎么创造历史的。所以问题就来了，一个注定要失败的军事人物，到底是怎么阴差阳错地搞出了一条连接东西方的超级高速公路呢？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不可思议？想知道答案，咱们就得把时间倒回去，从头说起。好，咱们的故事得从汉朝那时候说起。当时汉朝正面临一个可以说是生死攸关的大麻烦，来自北方的匈奴。你别看后来汉朝那么威风，在那个时候，强大的汉帝国其实一直处在一种很被动的守势里。这一点说起来你可能都觉得有点意外呀。在公元前20世纪，那个咱们印象里不可一世的汉王朝，实际上呢是在给北边的邻居，也就是匈奴交保护费。没错，就是纳贡，他们得用大量的财宝或物资去换取暂时的和平。这可以说是一种相当憋屈的安抚政策了。你看这张图就特别清楚地说明了问题所在。一边呢是汉帝国，他们是典型的农耕文明，追求的是稳定，财富都积累在城墙里头，他们的根基就是土地。而另一边呢是匈奴联盟，他们完全生活在马背上，对他们来说，财富是流动的，力量就体现在骑马打仗、劫掠的能力上。所以你看，这已经不是两个政权在打架了，这是两种世界观、两种活法的根本性碰撞。这冲突是早晚要爆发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个关键人物登场了，一位雄心勃勃的年轻皇帝。他决定不能再这么下去了，必须得打破这个局面。这个人就是汉武帝，他要下一盘大棋，一场豪赌。这位年轻的汉武帝真的是受够了这种憋屈的日子。他上来就全盘否定了父辈们那种被动的花钱买和平的政策。他的想法很简单，但也特别有力量。以前那套行不通了，绥靖已经失败了，咱们必须得找条新路走。他要的是一个全新的、能够主动出击的方案。那这条新路到底是什么呢？一个非常大胆的计划，前行攻势。你看第一步，派人往西边去，找到匈奴的死对头越氏人。第二步呢，说服越氏人跟咱们汉朝结成一个强大的军事同盟。然后最关键的第三步，从东西两边同时开打，给匈奴来个致命的夹击。这个计划，你想想，在地图上画一画，是不是感觉堪称完美？但是要去执行这个关键任务的人，他将要踏上的可是一段九死一生的旅程。而这位被派出去的使者，他的名字就叫张骞。他这段旅程，说实话，简直就是一部史诗。公元前137年，张骞带着他的使团，可以说是意气风发地出发了。结果呢，命运很快就给了他当头一棒。才过了2年，他就在半路上被匈奴给抓了。接下来就是长达10年的囚禁生活，整整10年呢。直到后来，他才奇迹般地抓住了机会逃了出来。最后在公元前125年，历经千辛万苦，总算是回到了都城长安。13年，整整13年呐！你想想看，当初浩浩荡荡出发的100多号人，最后活着回到家乡的只有他和另外一个随从，就2个人。咱们可以稍微停一下，静静地感受一下这个数字背后到底藏着多少难以想象的艰辛和牺牲。然而，故事到这儿突然来了一个谁也想不到的大转折。张骞是回来了，但他带回来的消息却根本不是汉武帝盼了那么多年的那个结果。汉武帝等了13年，等了来什么呢？答案是首要任务彻底失败了。张骞发现越氏人早就已经在西边找到了新的富饶的家园，人家现在小日子过得挺好，安于现状，对于掉过头来跟汉朝结盟找匈奴报仇这点事儿，已经可以说是没有半点兴趣了。所以说那个宏伟的军事同盟计划就这么泡汤了。但是注意这个但是张骞虽然没带回盟约，可他带回来的另一些东西，也就是他这13年里的所见所闻，
这些情报后来被证明比任何一份军事盟约都要珍贵得多。那这份无价之宝里头到底都有啥呢？来，咱们看看。首先啊，他报告说，在中亚的大宛有种特别强壮的马，叫天马。这对于当时骑兵一直不如匈奴的汉朝来说，简直就是足以改变战局的战略资源呐。其次，他还描述了像大夏那样拥有非常先进的城市文明的国家，这一下就打破了汉朝人那种我们是世界中心的固有观念。最后也是最重要的，他带回了通往这些未知国度的详细地图，这等于说他给汉朝打开了一扇通向全新世界的大门。所以你看，这事都有意思。一个失败的军事任务，结果呢，却意外地为整个汉朝打开了全新的世界视野。而这些全新的知识，就在谁也没想到的情况下，为一条即将改变世界的超级公路铺平了道路。这条路就是咱们今天所熟知的丝绸之路，一个连接了东方和西方的庞大贸易网络。它的诞生，你想想，不是源于什么深思熟虑的商业计划，而是源于一次失败的外交任务带回来的情报。这简直完美地解释了历史是多么的偶然，又多么的富有戏剧性。所以这里的核心要点是什么呢？就是张骞带回来的这些知识，从根本上彻底改变了汉朝的整个战略格局。汉朝的眼光不再仅仅局限于怎么打败匈奴这一个军事目标上，而是转向了一个更加宏大的全球视野，一个融合了外交、贸易和文化交流的全新大战略。而这一切的一切，都源于一次看起来是彻底失败了的任务。这真的不禁让我们去想一个问题，对吧？历史上到底有多少伟大的进步，都不是来自于什么完美的计划，而是诞生在美丽的意外和失败当中呢？从青霉素到 X 光，再到我们今天说的这条连接了古代世界的丝绸之路，或许失败才是创新真正的催化剂。